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感谢您的支持。现在的天气忽冷忽热，很多人都特别容易感冒，特别是小朋友，只要一感冒就容易有咳嗽，特别是一到晚上，咳嗽就会更加的明显，一躺下就开始咳个不停，甚至咳嗽到呕吐，一整晚都无法入睡，这是非常折磨人的。孩子咳嗽对于生活和家长来说都是影响很大的，尤其是夜间咳嗽，咳起来一家人都没有办法好好的休息，而且家长也会特别的心疼，恨不得有什么灵丹妙药帮孩子止咳。从体质上来讲，咳嗽它并不是一种疾病，而是一种症状，一种身体为了排出病邪的保护性反应，并不一定是坏事。那如果你说盲目的给孩子吃止咳药的话，那就容易损伤孩子的脾胃，使孩子的抵抗力更加弱，病情更容易反复，所以这个时候食疗是尤为重要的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道润肺止咳汤，这个方法止咳化痰润肺，效果真的是立竿见影，是一位邻居奶奶推荐的，我给孩子吃了2-3次，咳嗽就好了，所以今天把它分享给大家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个新鲜的橙子，橙子中含有陈皮苷、柠檬酸、苹果酸、糖类以及果酸等营养成分，味甘酸，性微凉，归肺、胃经，具有消食、下气、生津、止渴、清肠、降脂的功效。橙子中含有大量的维生素，有增强人体免疫功能，并有生津的作用，可以改善津液缺乏导致的口干舌燥等症状。在中医理论的角度上，煮熟的橙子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缓解风热、犯肺、痰热、壅肺引起的咳嗽，即伴有咳嗽、咳黄痰以及发热的患者。橙子味酸，性质较为寒凉，因此具有清肺止咳的功效，同时酸味也能够收敛止咳，因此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缓解肺热患者的咳嗽。煮熟的橙子对于祛痰平喘，对于支气管炎、痉挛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橙子皮我们用食盐把它搓洗干净，因为橙子外皮很有可能有农药残留。清洗干净的橙子把它切开，把果肉取下来，果皮先放一旁。接着再准备10克左右的百合。百合从中医来讲，性偏寒，味甘，归心肺二经，本身具有润肺止咳、清心除烦的作用。百合可以用于治疗阴虚所致的慢性咳嗽。古人认为百合名开叶合，其形像肺，故能润肺，可以治疗慢性咳嗽。有些患者还可以表现为痰中带血，此类患者是舌头偏红的，没有舌苔、脉细数。除此之外，还可以用于治疗阴虚所致的心烦、失眠。对于此类患者，也可以用百合煲汤煮水。除此之外，百合中还含有多种生物碱，这些生物碱可以起到改善支气管炎、平滑肌痉挛等作用，改善呼吸道症状。同时，百合中的这种生物碱对于人体代谢还有一定的辅助治疗，帮助人体调节代谢、调节免疫能力。百合用清水简单清洗一下，再加入清水给它浸泡着备用。接着再准备1小块生姜，先把皮消除干净。民间一直就有早上3片姜胜过喝生汤的说法。生姜可以发汗、解表、祛风、散寒，适用于风寒感冒以及肺寒引起的咳嗽，还可以改善血液循环。生姜里维生素、矿物质、氨基酸、乳菌恢复和改善血液循环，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平时我们如果咳嗽、喉咙不舒服的时候，也可以含上1片姜片，就不会咳嗽啦。主要是因为生姜具有解表散寒、化痰止咳的作用，能应用于风寒袭击、肺型咳嗽和痰湿。
生姜去皮后，把它切成薄片，不需要太多，5至6片小小的就可以啦。接下来再准备2克的罗汉果花。罗汉果花非常便宜，2元就可以买到一大包。平时我们也可以多用罗汉果花来泡水喝。罗汉果花茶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临床上面可用于治疗风热感冒，有利于风寒感冒引起的咽喉肿痛、吞咽困难，有一些不良的症状可以得到很好的改善，同时还可以用于治疗肺热与肺热引起的症状，也有非常好的改善作用。罗汉果花具有化痰止咳的功效，可用于各种原因引起的咳嗽以及咳痰，比如支气管炎或者是肺炎。对于患者上火或者是呼吸道感染所引起的咳嗽，也可以达到很好的治疗效果，并且还可以防止患者出现痰液粘稠。用罗汉果花泡水喝，可以清咽利肺的功效，临床上可用于治疗肺部感染所引起的咽喉疼痛、吞咽困难，对于咳嗽的症状也可以得到很好的缓解。罗汉果花直接用清水清洗干净就放入锅中，橙子皮也把它放进来，再加入大约1000毫升的清水，先开大火给它煮上10分钟的时间。10分钟后打开盖子，这个时候就可以闻到一股很浓的香味。里面的汤渣我们用漏勺给它捞出，不要啦，因为它们的营养物质都已经融入汤中了。把汤渣捞干净后，再把百合和橙子果肉、生姜片一起倒进来，然后转中火煮上10分钟。10分钟之后打开盖子，这个时候的汤非常的香浓，然后我们再加入适量的冰糖，把冰糖搅拌至融化。中医认为冰糖具有润肺、止咳、生津、止渴、补中益气、和胃、润肺、止咳化痰、去烦、消渴、清热、降浊，用于治疗中气不足以及肺部感染所导致的咳嗽、带有血丝的痰、久咳的阴虚以及口干舌燥，效果都是非常的不错，还能够去火。搅拌融化之后，就可以直接装入碗中开喝啦。橙子的果肉煮过之后，有很好的清肺、润肺、化痰、止咳的作用。它不但能够清除肺热，还能够消除肺部与气管中的炎症，而且它含有大量的天然粘液物质，能够生津润肺。它对人类的肺燥以及咳嗽、咳痰、咳喘、痰黄等不良的症状都有非常好的调理作用。如果家里有人咳嗽很久都不见好，可以试试这道汤。好啦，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。如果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个赞或评论。您的支持与鼓励都是我前进最大的动力。感谢您的观看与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